首日直播中重磅推出了2大新功能：全新的 O1 模型和 ChatGPT Pro。O1 模型的特点是速度、智能、多模式，适合各种用户需求。ChatGPT Pro 可以无限制的访问，不过这个会员费真的很贵，每个月要$200。它对于解决困难的数学、科学、编程问题就有用，绝对是为高需求用户量身打造的高端选择。新模型对图像、文本推理各个领域的复杂问题，可能比你尝试过的其他模型提供的更好、更详细。O1 模型与上一代产品相比，在响应方面不同的是，根据问题的复杂性，可以做出快速、智能的响应。OpenAI 这次直接把 AI 能力拉到了新高度。